多钓友给我们留言，我们一直在看呢，也是马不停蹄的在外面在跑，就是遇到了类似钓友们在提问的呢，我们呢可能在户外能解答的，我们在户外能解答了；有的呢就是没有办法在户外一一解答的呢，我们可能就是在家里面我们给钓友们一起分享。今天呢，就是我从电脑里面呢，就是从手机吧，手机现在看不太清啊，我没戴眼镜，我就拿了一台电脑，也就是我们钓友们提问的这些问题，我们大伙一起来分享一下吧。我先找了几个，这一个是叫如梦的生活这位钓友呢，就给我留言说，大部分的钓友都在河里面做钓。但河里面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流水的问题，他没办法解决，感觉到很纠结就想问一下。不光他，这里面后面还有一个，我就赶着一起回答了。还有一位是，应该是我们南京的钓友，爱迪生的善良。这位钓友应该怎么说？他是南京的呢？他说，作为一个安徽人，你有没有钓过锄禾因为我是南京人，所以我知道这位钓友是南京人。因为他的家门口呢，因为锄禾的水呢是往长江淌的他在南京呢，他到锄禾这个支流钓叫马岔河的这个地方去钓，走水非常严重他说也是经常就是找不到底，而且呢就是浮漂下去呢就看不到浮漂也是求解答。我不知道你看过《游钓中国》没有？我们有一期应该是在东北。在福远的时候，我们用这种焖竿的钓法，就是东北呢很多江里面呢，就钓友们呢就是没有办法，就是漂立不起来，水流太大，他们呢就是用很大的坨抛竿出去以后，把竿子架到竿架上，看着竿尖去钓这种江里面的鱼我钓了一会儿他们钓的当时是蛤牙子呀。溜尾巴的呀，小鲶鱼就钓这些鱼。我后来我记得我是，当时也没有准备，我就把铅坠上，包了一块饵料呢，很黏，让它慢慢的雾化，里面有粗颗粒的饵料，然后呢，鲫鱼小鲤鱼就钓到了。因为它这个是在江里面也好，河里面也好，它只要流水大了以后，我们就是正常的打窝的呢不现实了。你打完窝子以后，它会飘得很远，这个。下游的鱼就吃到了这种饵料，它也不一定就能往上追。只有什么呢？只有我们铅坠上带上这种细颗粒跟粗颗粒的饵料在一起，我们抛竿出去以后，这个时候呢，就是饵料顺着水流往下游淌，这里面有粗颗粒，粗颗粒可能能留在我们窝点附近，但是细颗粒的饵料呢会飘得很远。这时候呢，下游的鱼会顺着这种饵料，顺着这种卫星往窝子里面走，然后去吃我们的钩这个我们在这个游钓中国上面，在福远的那期应该有拍过。这个呢，就是流水的地方呢，就是你看一看它的流水的大小。如果流水有缓一点的呢，就是浮漂可能立不住的话呢，我们可以钓跑铅，就正常的跑铅就可以钓。如果水流很大，我们就可以呢，就采取钓焖竿，只看竿尖，就是不用去带浮漂。你带浮漂的意思是什么？带浮漂的意思就是让鱼去吃钩，我们通过人的眼睛去观察浮漂，有讯号了，我们去提竿。但是我们用竿尖的看它竿尖，像伐钓抛竿它都是看竿尖，它的道理都是相通的。其实钓鱼真的我们可以举一反三，不一定就非得。我这个悬坠式钓法，我一定要悬坠。那如果小鱼多了怎么办？流水大了怎么办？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钓抛铅。跑铅的话呢，分小跑铅、大跑铅可以钓双铅。如果鱼口很轻而且上面游这个鱼就是很乱，你想饵料迅速到底，我们这时候可以把子线稍微短一点，20公分的子线，2个钩具稍微大一点挂上玉米挂上小麦挂上饵料让第一时间，第一呢饵料小了，或者我们挂玉米了，抛竿不好抛，我们底下可以加重铅，双铅，上面铅拉开，下面重铅让它到底，这时候呢就可以钓。这时候是钓比较口轻的鱼，
就是你的浮漂吃铅量3克4克，我们不管，哪怕你就5克，真的5克的浮漂，你要抛一个8米的杆子，带个玉米也不好抛，说心里话。当然你要如果是用一个重铅放在下面，你直接抛杆，你很轻松就抛到位了。当抛到位以后，你让浮漂起来以后，上面这个铅是调漂的，下面这个重铅让它到底，这时候鱼口哪怕轻一点，只要有口，你浮漂上面就能反映出来。或者呢，就是要想简单，就是我们正常在钓的时候，你大漂调好了以后，什么都不要动，把大漂拔了，插一只最小号的漂往上一插，你把太空豆拉开，抛下去就可以钓。